石头。段飞，石头，你去哪儿了？家里没吃的，我去买早饭。大早上你买什么早饭呢？大早上不买，我什么时候去买啊？可是万一……早点怎么不跟我说一声啊？你担心我啊？行美，你先吃吧，我一会儿还要去公司呢。韩助理，秦助理，陆天辰，虽然你已经来我们红鼎上班了，但还是希望你能够本本分分的，别想耍什么花招。那好的，我肯定会努力工作。一会儿我就去给你办理入职登记，从今天开始你就正式上班吧。好，那听何主任安排。哦，对了，在公司别那么张扬。你说这个麦盛龙真的有这么厉害？回头你就知道，他已经大天海市。哦，要不要我给他安排进红顶进班？不用，红顶有刘天成就够了。原来郑冷在外面，刘天成李丁吧？是不？既然这样，那就按你说的办吧。你找我？现在韩元仓已经买通了红里的董事会成员和许多的中层骨干，形成了利益同盟。这对云总来说是不小的威胁，你心里要有数。我知道，电商计划会搁浅，
才是目前来说我最担心的事。我会尽力想想办法。跟各位老板汇报一下，云世彤让段飞找人成立了信息监察组，请了一个网络黑客高手，名叫马基，他应该是段飞的人。什么？没想到那个段飞还有这能耐。刘天成已经安排进了红顶，今天已经开始上班了。刘天成这个人可靠吗？我们把这个蝎子打了进去，就一定会有用。关键是怎么发挥作用。我同意柳峰的说法，毕竟这个刘天成是我们好不容易才安插进去的。至于这个马基，实在不成的话，就把他们给做了。这个马基既然是段飞的人，就一定没那么简单。我提醒你们啊，还是小心为妙啊。蝈蝈，既然你执迷不悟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事已至此，你我都没有退路，出手吧。好。呀，酒我喝，我告诉你，喝了这杯酒，马基跟我。我。你干什么呢？没事，老大，闲着无聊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我遇到了棘手的事。什么事儿？老大，有什么事你就说，我们来天海不就是来给你解决问题的吗？最近红顶的事，你们多少也都知道。我和云学彤怀疑是出了内鬼。你有没有怀疑的对象？暂时还没有头绪。现在老爷子让我成立了监察组，暗中调查红顶的高层。老大，这件事难度可不小啊！你怎么净接这种得罪人的事儿啊？这种事儿很容易打草惊蛇，我们需要提前好好策划安排才行。对了，马季，之前那次网络突然恢复正常，我觉得是有高手出现，你怎么看？我调查过系统漏洞，确实有高手进行过修改，看起来他们进入红顶集团网络的深度很不一般。这不刚好给你机会和高手过招吗？兄弟们，看我家马基怎么把对手约倒。估计没那么简单。我觉得这像是某种信号。信号？那这黑客他是不是活腻歪了呀？马季，根据你说的那个黑客侵入网络的事，我觉得是一种宣战。既然这样，如果我们不应战的话，他们将会更加肆无忌惮。没错，所以说，现在我们就是跟这个黑客打时间竞赛，看谁先跑赢对手。老大，那我们现在是不是应该着手调查这个黑客是谁啊？那正好，马基侵入这个公司的机会，我们把这个高手揪出来。我这次叫你们来，是为了上次暗访仓库的事情。李达死了，也就意味着克扣工资和货物丢失这条线索彻底断了。不过也正是因为这次事件，让我发现做调查是非常有必要的，因为我们会发现很多平时发现不了的问题。所以我觉得我们要完善电商计划，就必须去红顶百货做一次实地考察，充分了解实体店铺的营业情况，才能找到症结所在。你们觉得呢？我觉得你说的非常对。红顶百货的营业额季节曲线变化比较大，
要想实行真正的商业转型的话，必须要亲自去做调研。可是，你说，林总，我们比较担心的是你的安全问题，毕竟上次去仓库发生了这么大的事儿，我觉得短时间内你还是不要去做案头比较，还不如交给我们，我跟秦雪替你去，然后做出详细的红顶百货营业报表交给您，您看呢？我现在已经顾不得那么多了，电商计划迫在眉睫，我必须亲自去红顶百货做一个调查。那我们陪你一起去。对。那你们先去准备一下吧。秦雪，帮我转告荷兰，公司一旦出了什么事儿，让他马上给我打电话。好。韩总，哎，您找我？钟诚啊，你最近很忙啊。韩副总，您说笑了。廖钟诚，现在红顶已经有监察组，你也知道，现在可是非常时期啊，万一出了点事儿，我也不好办。韩副总，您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不过，您不会是真的怕了那个云石头吧？我给您保证，不管他怎么查，永远也不会查到我的头上。你有把握就行了，毕竟在红顶干了这么多，自然用不着我提醒啊。放心吧，韩副总，我自然清楚我自己应该干些什么。不过，韩副总，我最近听说这个荷兰对我们表现出极大的抗拒，您觉得他还能信任？我自然不会轻信他了。不过，考虑到他也做不出什么出格的事，毕竟他的把柄在我们手里，只要我动动手指头，他这辈子可就全完了。明白。不过，这个除了荷兰之外，其他还有些人。你多心喽，这些东西这人都被查出，也绝对查不到我的头上。咱们呀，静观其变。我听说最近这个云师统又要对咱们红顶百货进行考察，您看这一次我们应该怎么办？让他去，他想去哪儿，咱们也拦不住嘛。听了韩副总您的意思，看来是有所准备了啊。钟诚啊，咱们就等个好戏看吧。啊。行了，没关系。戴夫子，你怎么下来了？我只是来看看你嘛，不错嘛，还有功夫伸展拳脚啊。哥，瞧你说的，这不刚送完尹总吗？抽空了，给你功夫。俗话说得好，无事不登三宝殿。说吧，有何吩咐？云总，午饭都没吃，他就下班了？这个我也不太清楚。据说是带着秦助理和韩助理出去视察了。你知道他们去哪儿视察了吗？好像听他们说什么业务不太好，去视察红顶百货营业了。好的，我知道了，我出去一趟。哥，
是不是出什么事情了？没事。你有什么事电话吩咐我啊？来3-2。晚上，哎，你谁呀？这是库房，你来这儿干嘛呀？你说我来这儿干嘛？来这儿当然买衣服了。大白天买什么衣服？大白天不能买衣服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当然可以啊，可是你看看大白天的，红景百货有几个顾客呀？来，双杯。所以你们就在这儿打扑克是吗？打扑克总比睡觉强吧？就是，你问那么多干嘛？炸了！哇，没事。哎，等会儿，想要哪一件啊？不用了，你们打扑克吧，谢谢。怎么样？看来这家红顶百货的客流量真的很少。我刚才去那家店啊，3个营业员在打扑克呢。李总，我发现好多店铺的导购人员工作热情非常的低下，很多顾客走过的时候，他们一点反应都没有。如果这样做下去，怎么能行呢？这确实是个很严重的问题。还有就是我们商铺的利用率非常的低。从整体看，我们红顶百货每层店铺品类的商业安排都非常老套的，许多像这种新鲜时髦、吸引眼球的店铺都没有突出出来。你看，就像导购牌这样基础的商业布置，都需要更新了。这也是我们需要改革的重点部分。红顶集团传统商业地产事业的落寞，这也证明了单独依靠传统商业模式，是企业转型陷入瓶颈的症结所在。是呀，所以我们必须整顿我们传统的商业模式。没错，我相信我们只要做出一个完整的电商计划，董事会是没有理由不支持我们的啊。没错，袁总，相信我们一定会把后续工作完成得非常好。我相信这些问题最后一定会迎刃而解。哎，怎么这么多人啊？那边发生了什么事儿啊？你们在这儿等着我，我去看一下。哦，真是瞎积极啊！我们的云大 boss 啊，志明的能力你也看到了，而且他对你还是那么的忠心耿耿的，你怎么还是不满意呀？可他毕竟是韩元仓的儿子啊，谁知道打什么算盘？全公司上上下下都知道他是背弃了他爸站在你这边的，你不信，你做个民意测试试试啊。算了，以后要多提防他就是了。可我总觉得，他背叛我们，只是时间的问题。好了，不说了，我们去看看啊。怎么回事啊？上面有工人在闹事儿。啊？我刚刚已经报警了。那个工人说他想见云总，说是红顶集团让他家破人亡之类的。
事儿。你刚才说什么？里面有人闹事儿。你给我出来！你给我出来！于志彤，您先不要激动，我就是于志彤，有什么事儿您可以跟我说。这个臭小子怎么也去了？罗健，你赶紧去看看去。好，我现在就去。你就是云世彤。还我血汗钱！老先生，你先冷静点。冷静！冷静！怎么冷静？石头，段飞，没事吧？伤到哪里了吗？你好，请问你是病人家属吗？哦，我是。哎，病人现在怎么样了？啊，病人没事儿，他只是皮外伤，但是他非要跟一个叫做张福顺的住在同一个病房。张福。啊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是。喂，秦雪。喂，石头，段飞怎么样了？医生说他已经没什么事儿了。好，没事就好。哦，对了，明天早晨你要跟我去见一个重要的客户，我不能再拖延了，好吗？好，那我明天过去。一定要来公司啊！明天见。今天上午11时，中年男子张。没事吧？要不要我帮忙帮你叫护士？
哪位病人需要帮助？哦，你帮我解开吧。谁啊？老大，我们来看你了。怎么样，老大？挺好的。死姑姑，我跟你说，待会儿我给你开车，不是你什么东西？你知道楼下保安在跟我说什么吗？怪我吗？小九，没事，你们聊。不是老大，你给我老大给我评评理，姑姑她是什么人呢？你招来就不能。别吵了，你后面藏的是什么呀？快拿出来！你最爱的棒棒糖，怎么样？你贴心吗？这是，老大，这是什么呀？哦，喜欢吗？这不也是棒棒糖吗？棒棒糖怎么了？挺好看的。好看，要我说你们就没有新意，都什么呀？老大，这个怎么样？太好了，这个好吧？我也觉得这个好。来，果果，马季，怎么没有我的？对不起，老大，商店买2送1，只有3瓶。医生说了，你不能喝酒。要不然你闻闻。行了，你闻。来，庆祝老大光荣负伤出院，干杯！小九，来一杯吧。好香。果果，马季。嘘。喂。喂，段飞，你还好吗？疼，全身都疼。大夫说我伤口感染了，我感觉我快要死了。你别担心，你肯定会没事的，我马上就过去。就1瓶够了，就1瓶不够就你时间怎么那么长？你去都喝那么一点点，喝完没有？谁在哪儿？没有人。你赶紧喝，每次买1。你不会再喝酒吧？受伤了吗？小心！我说我都不爱说你，每次喝酒你不是那么舔，就是抠啊，就喝那么一点点，你该怎么了？你高兴吗？你别想跟你说，你不用喝酒也没怪我。吵什么呢？不知道这里是医院吗？太过分了！大夫那块本来就不好，让他一个人在外面。起来！你干嘛呢？不知道这里是医院吗？谁让你把酒带进来的？给我！好了，探望时间到了，你走吧。快点儿！行了。
爸，你昨天上哪儿了？你要万一出了点事儿，你让我怎么办呢？啊，爸，你怎么知道的？你看我现在这不好好的吗？你现在好好的，我才骂你呢。要是出了事儿啊，那就晚了。好，好，好，你说的都对。别不嫌烦啊，说你都听。行，爸，我现在不想听你说话，我现在准备出去跑步去了。段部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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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还没睡啊？睡不着啊，你一直在说梦话。我说什么了？没听清楚啊？叽里呱啦的说什么？不要杀我，不要杀我之类的话。公司人员有变动，你妻子下岗，你儿子还在上初中，你压力很大，所以选择了激进的方式来解决问题。其实我现在觉得也挺后悔，都是我一时想不开，太冲动了。谁都会犯错，现在悔改还来得及。大叔啊，云总已经派人给你妻子送去了手术费，
给你安排了最好的医生和医院，过2天检查之后，你就可以陪他一起去做手术。林总真是个好人，都是我做了傻事，我对不起云家父母。我只希望你妻子做完手术之后啊，配合警方作证，指证让你挟持云总的人。好，没问题，我一定会全力配合。段飞哥哥，你怎么不回我短信？这么晚了，你怎么还不睡觉啊？我睡不着，我去找你好不好？不行。你不让我找，我偏找。我知道你在医院。你怎么会知道我在医院呢？只要是我苏小雅想知道的，都能知道。你别来找我，我不在医院。行了行了，一会儿见。老板，这个韩元仓永远让我们给他擦屁股。他什么意思？高进打电话来，说让我们帮韩元仓做掉一个人。谁呀？就是昨天那个工人。没问题，只要您一句话。可是那个工人现在跟段飞住在一个病房里。哎，这倒巧了。你现在马上去找人把这人给我做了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把段飞一块给我做。我看行。千万别给我把事情办砸了，别留下什么把柄。干，我这儿有个计划。你小子挺上道啊！就这么干了。行，那老板我去了。